我跟你打赌，你一定没有看过，这是台湾最帅的鸟，台湾的国宝鸟林雕，它的数量比日本的压缩机还要少，全台湾已经剩下不到1000只了。我真的太爱它，甚至把它刺在我的手臂上。好，推荐台中豹刺青，它是森林中绝对的霸主，一天甚至可以吃掉10几只动物。在繁殖期间呢，它一个家庭就是爸爸妈妈跟小孩就可以吃掉超过300只。它吃的主要就是松鼠啊，其他鸟类。重点是它都吃小孩，别人动物的小孩。这样的森林杀手看似恐怖但是它却是平衡整个森林最重要的关键存在。它的存在对控制啮齿类动物来说有关键性的影响，但是这么强悍的它却有个致命的缺点，至少要2-3年才能生1次小孩，而且它生小孩每次也只能生1颗蛋，这颗蛋还很有可能被猴子或其他动物给偷走。你可能觉得很残忍，但大自然的规律就是这样。它被称为山林魅影，也叫做黑色武士，因为它全身漆黑，眼神深邃，行踪隐秘，就像幽灵一样在森林里面出没。说幽灵绝对不为过。林雕的飞行超越你对鸟类的想象，它可以像滑翔机一样用超慢的速度在雾里面飘，又可以像侦察机一样贴着森林的树冠丛不被发现，也可以随时切换成高速的战斗机俯冲去攻击猎物。它的翼展打开有180公分，我刚好就180公分高，你看它有多大只？但是它翅膀最末端可以像人类手指这样子，很自由的移动每一根。这么细致的调整，让它可以用这么大的体型在森林里面灵活的穿梭，在枝繁叶茂的森林里面滑翔。虽然翼展很大，但是它的体重却只有1公斤多而已。这完全是为了这座森林所设计的飞行器。但是它现在正在慢慢失去它的天空，因为台湾真正高大的树木越来越少，森林越来越破碎，而它只能在一些有足够原始森林的地方繁殖。所以生态厨师围裙上面有这一只林雕，这一幅林雕飞行的图案是台湾猛禽研究会创办人何华仁老师无偿提供的。他说过，要保护一只林雕，就必须要保护一座森林；要守护台湾，就要守护台湾的森林。你的餐桌上食材的决定，就在决定它的下一代可不可以出生。生态厨师的围裙用这只林雕提醒大家，我们每天吃的都是在对这些生态的决策。你要选择破坏环境、生态所耕种出来、饲养出来、养殖出来的东西，还是要支持这些友善耕作、守护环境土地的农民所种出来、养出来的东西。当林雕飞过天际，你会知道，台湾的生态仍然富足。一个永续的社会，永远能继续的森林，就像林雕的飞行一样，安静、强大，但是环环相扣。我是一名生态厨师，我相信百工无贵贱，百业无高低，一起成为一个有用的台湾人。下一集带你了解为什么是生态厨师，不是生态建筑师，不是生态医师。